昨天，中国赌石第一案在河北霸州市人民法院一审开庭。2019年4月24号，云南玉石商人张某醒以8000万元的价格把一块翡翠原石卖给了河北企业家马某波。马某波切开之后发现不如预期，有评估报告认为啊，该原石是出产于中美洲国家危地马拉，而马某波据此认为卖方原石产自缅甸的说法是在虚构产地，涉嫌诈骗。双方协商失败之后，马某波报警。2019年12月13号，张某醒因涉嫌诈骗罪被河北省霸州市公安局刑事拘留。赌石这两个字呢，指的就是翡翠原石买卖。翡翠在开采出来的时候呢，有一层风化皮包裹着，无法知道里面的好坏，需要切割之后才能知道它里面到底是上等的好料还是普通的石头。赌石行内讲的是一刀穷一刀富，原石一开胜负已分。昨天，中国之声新闻有观点主持人王贤对话了案件的被告人云南商人张某醒的代理律师刘洪明。刘洪明为被告人张某醒做的是无罪辩护。这个一定是无罪辩护，这个案子是没有任何好讲的，无条件的，它根本就是一个不该成立的一个案件。从刑事侦查，从检察院这个审查起诉，到法院受理，我们认为这些程序都不应该进行。就是它本来就是一个非常正常的一个赌石的一个交易，对吧？交易发生了一些纠纷，我觉得可以通过，完全可以通过这个民间调解，协会啊，相应的仲裁，相关的这个双方坐下来可以协商，没有必要落到这个份儿上。而且呢，在这个交易的过程当中，我觉得可能还体现着这个对云南还有广东这边它这个赌石文化、赌石市场、赌石规则的没有充分的理解。这个实际上在某种程度，我个人认为还是一种观念上和文化上的一种碰撞。我觉得这种碰撞通过充分的一个沟通啊，我觉得这些碰撞、这些误会可以消除掉。那您用来证明这个当事人刑事犯罪上无罪的这个关键是什么呢？国家层面的珠宝玉石的检测中心，像国土资源部下属有个非常权威、国家级的一个机构，还有我们出台的相应的这个检测内容、检测标准，没有任何一个内容当中、规则当中约定是可以对石头的产地来进行检测的。为什么呢？首先第一，它没有检测的必要。不管你是哪儿的石头，只要你这块玉，你这个质量非常好。第二，我接手这个案子以后呢，我对这一块的东西呢也进行了相应的研究。现在我们国家甚至世界上还没有那种非常这个精密的仪器能够检测出、区分出这个石头出自哪里。现有的科学检测水平还达不到这个状态。这个赌石的交易规则，它不仅是在云南，在广东，在中国的好多地方，它还是一项国际性的一个交易惯例啊。这个交易惯例你不能随便破坏啊。这个影响力影响了很多业内的人打电话给我，表达更深切的一些关注。这个这种处理的话，实际上让对业内的人引起了不必要的一些恐慌，觉得这个是有点荒唐。那么赌石到底是一个怎样的过程？所谓的行规有哪些值得关注的地方呢？云南省石产业促进会专家委员会专家委员、原云南省地矿局所属昆明珠宝学校校长杨德利先生说，赌石的交易嘛，已经有几百年了吧，大概从清代就开始就有赌石了嘛。那么这个行规呢，延续下来呢，它的这个产地在什么地方？就它在什么产口了吧？这个也是赌的条件之一，就是它可以赌种、赌水，所以就水头，就是你粗浅的把它理解为透明度的话，透不透，那也是赌的内容。所以呢，它就赌水、赌色，它什么颜色的？切进去以后，这个颜色你可以看到表面它有一点。这个东西你只要过去一毫米就没有了，可能有这种变化。因为你刚才说的是赌些什么，我就可以跟你说，从行业里边来讲呢，就是赌它的种植怎么样，就质地怎么样，质地水头怎么样。杨校长跟您交流哈，这个案子呢，大家在讨论的过程当中经常说到的一个事情，就是说这个案子双方的交易是遵循了赌石这种交易的一个行规。那么呢，所以在产地这个事情上呢，意思是大家不做过多纠结，我随口说一个，你信也好不信也好，这都不是一件重要的事情。那在这个赌石界或者说这个业内，确实
是这样的吗？完全正确。实际上啊，说这样说呢，还是要看个人的眼力，嗯，你的经验，嗯，所以刚才我跟你说要积累，哪个敞口的？如果他自己不懂的话，他还不是做人家就说了。真正的这个行规者，就是正像你刚才表述的，是非常正确的，不太在意的。但是我听说呢，在整个玉石界都非常关注，认为这个案子的认定可能对赌石行业来说会成为一个风向标。您觉得它可能对我们整个行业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呢？它会产生相当的影响，因为一般讲来发生这种纠纷的嘛，它都是诉诸当地的珠宝协会，嗯，当地珠宝协会、行业协会嘛，它都是行业内的人公认的那些行家组成嘛，他们出来协调啊、解决啊，它就比较有公信力，嗯，纠纷双方也容易服。中国赌石第一案开庭，但没有当庭宣判。在玉石商人张某醒和他的家人看来，赌石只是一场正常交易，产地这件事儿没有标准鉴定，何谈诈骗？而原告方却不这么看。那么从刑法角度来说，到底怎样才算诈骗呢？刑法学专家、中国政法大学刑事司法学院教授阮麒麟谈了对这个案件的看法。因为这个案件呢，其实我们最关心的是什么？主要是三个点。嗯，一个点呢，就是说他到底因为是赌石嘛，对吧？对，这个赌石符合不符合这个赌石的这样的一个交易规则？嗯，对吧？你干什么都有个行规。嗯啊，即便是赌石的话，它也是有规矩的。嗯啊，这是第一点。嗯啊，第二点呢，我认为关心的就是有没有欺骗。嗯啊，有没有欺骗？因为诈骗嘛，它必须要求有欺骗。如果没有欺骗行为，没有弄虚作假的行为，那个当然就不存在诈骗。嗯，第三个呢，要考虑什么呢？就是说这个买玉石它的这个特殊性啊，买玉石的特殊性在什么地方呢？嗯，那就是说人家叫赌石嘛，那显而易见的就是高风险的。嗯，高风险的就存在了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作为买方，他有没有保持应有的这个谨慎性啊？有没有因为对方的这个弄虚作假，导致他承受了赌石之外的风险或者说损失？跟律师当时的这个被告的代理律师交流啊，他还有一个观点，他认为这个事情呢，可能是南方这个赌石文化在北方呢并没有太多的普及，文化之间有一些碰撞。他觉得这个事情可能经过民事诉讼或者甚至在司法仲裁这个领域就可以把它解决掉，没有必要闹到刑事诉讼的这个层面来。您怎么看？这个我有些同意，就是说呢，因为毕竟是涉及到赌石的问题，对吧？嗯，那么如果查明了案件事实，这里面确实有欺诈啊，因此呢导致他什么这个属于这个显示公平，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可以什么从这个民事上来解决也是可以的啊，因为这两个不矛盾，不排斥啊，不排斥。嗯，某种意义上讲呢，通过民事解决更好，为什么呢？大家成本都低啊，避免什么这种要么这个不罪，要么坐牢，50万以上就是10年以上，那也是可以说外犯不可承受。是不是啊？这样导致什么？导致这个双方啊都存在着沉重的这个负担。那么通过这个民事或者仲裁的方式来解决，我觉得呢比较温和一些，也比较合理一些。我是王哥，关注我，了解更多关于玉石翡翠行业的信息。